天带你逛一个爬虫馆。上海大自然野生昆虫馆已经搬新家了，新馆位置在糖葫芦。11国庆又多了一个能打卡的好去处，那就跟着我的脚步一起逛逛看看吧。这期是昆虫馆3部曲的最后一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往前翻看前2集。今天咱们重点好好的逛逛猛然区和王八区。中国人蜥这小东西啊，前几年才奔到大众的视野里，被吹成什么瑶山恶蜥的平替啊。早期市面上卖的全是下山货，后来养的人多了才发现，哎呦，它居然是卵胎生的，1公1母丢1块就能搞定，繁殖简直不要太容易。于是某海鲜市场就很快堆出一大把的人工个体啊。可问题也来了嘛，人蜥是临水蜥，环境要求摆在那里，你偏要用错误的方式去养，这不是南辕北辙吗？明明是个特别适合造景的小物种，结果就这么糟蹋了，哎呀，实在是浪费。绿安乐蜥这物种其实不少粉丝都催更过，但是我真没勇气硬上，因为这一科的物种数量实在是太夸张了，讲一辈子都讲不完呐。更要命的是近年来它的热度直接爆表，物种多是一方面，更关键的是这个物种一直以来压根就没人正眼看过，不管是附主还是国宝全都当透明，可在毛货市场上直接就什么蓝美人白猴直接被炒到天价，贵的我都不敢直视了。哎呦，马岛发生里，哎呦我靠，我有死人头蟑螂，我靠，过，不好意思啊大家，死去啊，我怕这玩意儿，有哈尼谁？圆球德亚奇蜗牛看上去蛮不错的，这个不太了解啊。过这次展馆搬家后，我觉得最有突破性的就是这种开放性的区域啊，动物和观众的距离拉得特别的近，理念是挺好。不过这就有一点在考验人性了。我5·1去过一次瑶陵仙境，那边但凡伸手能摸得到的钟乳石啊，全被盘的是油光锃亮，润得不要不要的。这动物离人这么近，就凭这尿性，我真不敢保证有没有家长把小孩直接往里丢的，后面肯定会是个麻烦事，所以疏导工作得跟上。但有一说一啊，地方大了，动物状态的确好了很多，果然是岁月静好，便知道了，好吧。哦呦，还有偶遇网红 UP 主辣子，网上都传言他一天到晚到处瞎溜达，没事做，我可以作证啊，真事儿。你们看，这里也有他，快睡着了都。陆龟区在设计上确实下了点心思，算是把展示面做得挺全面的。从这里上2楼就能俯瞰底下所有的陆龟，这画面我好像在哪家国外动物园的视频里见过，只是现在想不起来是哪家了。形式感呢是有了，但有一说一啊，通风这一块真的得认真对待呀，真不适合长期这样养的。走，我们先仔细看看它们的状态吧。这红腿环境真的是有点一言难尽啊。你们要说不对吧，也不算全不对；你要说对吧，不太对。不过这只红腿的品相倒是不错的。我特那个佛祖养的来这一套的第4个黄沙养辐射，你们看，这不是龙背就是年甲，要不就是它背。要不是辐射本来就皮实，还真顶不住这么造。而且仔细观察就会发现，这只辐射身体大，壳子小，这表明它曾经在一个非常狭小的空间里生活过很长的一段时间，揠苗了嘛，能扛到现在也是不容易了。纵观整个昆虫馆里，物种的丰富度真的是有点夸张的，尤其是陆龟，基本该有的全给你摆齐了。不过这次我来也发现4爪、靴脚都不见了，还有几只免星和欧陆也没影了，倒也不奇怪，这种环境能扛这么多年，本身也算是渡劫成功了。楼上更是牛批，几乎全是龙背。陆龟呢，我写过很多的文章，不过现在主要搞视频啊，这类养成系的内容更费时间和心思。但放心，我已经在养成的路上了，适当的时候一定会推送给大家的。点个关注，不走弯路。哎呦哇靠，榴莲、菠萝蜜、龟甲龙，这配置绝了啊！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，在陆龟饲养这一块简直就是封顶操作，无人能及。列，旁边是个龟池，入侵物种集中营，这个想法就很有灵性了。你们看啊，鳄龟单独圈起来就差一块标牌，今天特价了。旁边是个大个体陆龟展示区，有意思吧？散养了反而不铺沙子了，该足底按摩了。旁边洗脚，洗完了按摩，大桶大，特别大，6x6，相当溜啊，绝了。剩下的就是半水龟、水龟的展示区的，我是真的懒得吐槽了，大家随便看看得了。堂堂这么大一个展馆，龟区偏偏是最拉胯，几乎没有一只龟的品相和状态能拿出来认真讲的，甚至大部分的龟不看标牌，你根本就认不出来啊，完全没状态，丢人丢到家啊，真的得好好整顿。换了新鞋可不能还走老路啊，这表现比老馆还不如，整体给人一种玩世不恭、敷衍了事的感觉。说实话，非常失望，而且是 double 失望。还是看蛇去吧，哎，这弄的都叫啥呀这是？而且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老馆一大堆没过来吧，还是永远不可能过来了。不行，忍不了了，我还是得给大家看看这个养的怎么样，你们说？弄个小学生都不至于养成这样吧？安南，再这么养下去可以改名了，别叫安南了，改名叫安西吧。这是啥？你们能认出来吗？是不是有点似曾相识啊？哼，人家其实长这样。不说了，哎呀，下个区域吧。哎，蛇类展区这几个大纲总体来说还行吧，至少生活条件比前面的王八强太多了，完全是一个天一个地啊。那几条缅甸也算是老演员了，在老馆就这几张熟脸，现在搬到新馆，状态更是稳得一批。这种个体啊，只要不要犯什么离谱的大错，基本很难再出问题了。
洪伟然，这一直是我心里最难受的地方。如果不是大航海时代的终结，我那条估计也能长这么大了，还子孙满堂了。呸，不对，要是真子孙满堂，我估计牢底都坐穿了。幸好当年头脑还算清醒，果断捐出去，不然让某些小人得志，恐怕现在下场可惨了。沙漠王社这个大家可能会觉得挺冷门的，但沙漠王社有一个亚种，你们确实是熟的不能再熟了啊，那就是黑王。正确的名字应该叫沙漠黑王社，拉丁名写的很正确，翻译的时候看看呗，别老用商品名嘛。狡猾临时的港体，找半天主角没找到，饲料找到了。剩下的就是些网蛇、奶蛇、玉米蛇，真的没什么值得拍的。3期节目看起来，如果你是冲着现象级爬虫馆来的，那大自然昆虫馆确实不太合适啊。但要是想看爬虫的发展史和物种的丰富度，这地方也不算太差的。但问题是环节缺口实在太大了，尤其是讲解几乎为零。明明物种丰富到爆，却没有任何的科普教育；明明投资巨大，却硬生生的搞成了一个绣花枕头一包草。昆虫馆从小陪我长大，就像一个认识了很多年的老朋友。本来我还盼着能有浪子回头的一天，结果看到的是彻底的摆烂躺平。说实话，挺失望的。我也不是故意要吐槽，而是真的希望他们能把这些小问题改一改，把展馆做得更专业一点。毕竟这可是上海的标志性2爬科普馆，阿拉还要米字对不啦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，国庆我还会继续更新的。网死网了个汤，拜了个拜。